五麦穗，十麦穗，十五麦穗。老鼠、小麦和五成发表。在田野里，一只小老鼠数着它的麦穗，快乐无比。一乘五，五根麦穗在它的小爪；二乘五，十根麦穗，它小心放下；三乘五，十五麦穗，它很满意；四乘五，二十麦穗，它找得容易；五乘五，二十五，真是个惊喜；六乘五，三十麦穗，它说真稀奇；七乘五，三十五，它跑来跑去；八乘五，四十麦穗，开心得不得了；九乘五，四十五，多么好的发现；十乘五，五十根，它跳舞真欢快。小老鼠满心欢喜，有了它的麦穗，一切都如意。你还可以看并学习五乘法表的英文版和法语版。你喜欢这个视频，请点击喜欢按钮并订阅频道。登录网站